孩子咳嗽咳痰，可以用哪些祛痰止咳的中成药？根据这篇专家公示推荐，我们可以根据孩子痰液的颜色和性质选择一些中成药。一、痰液色白清晰者，见于呼吸道感染早期，常伴咳嗽咽痒、鼻塞流清涕、恶寒、舌淡红苔薄白、脉浮紧，正属风寒数肺症。中成药推荐通宣理肺颗粒等。如果痰液由色白清晰转黄者，即表寒未解，优先理热。中成药推荐麻秦止咳汤浆、小儿精性止咳颗粒。二、痰液色黄窒息者，见于呼吸道感染急性期，常伴咳嗽、口渴咽痛、鼻流浊涕或发热，舌红苔薄黄、脉浮数，正属风热袭肺症。中成药推荐阿尔宁颗粒、清宣止咳颗粒等。三、痰液色黄粘稠者，见于下呼吸道感染急性期，伴咳嗽明显或发热口渴、气急喘憋、张口苔尖、搜黄便秘、舌红苔黄腻、脉滑数，正属痰热郁肺。中成药推荐小儿咳喘颗粒、小儿咳喘灵口服液、小儿非热咳喘口服液。四、痰液色白粘稠者，见于呼吸道感染恢复期，伴咳嗽痰声碌碌、胸闷纳呆、舌淡红苔白腻、脉滑，正属痰湿运肺症。中成药推荐小儿化痰止咳颗粒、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、参苓白术颗粒等。医学正传有云：欲治咳嗽者，当以治痰为先，宣肃肺气。化痰止咳是肺系疾病基本治疗原则，但不管是哪一种中成药，都要由医生辨证论治，指导用药，切不可自行盲目服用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